俺妈生回是没啥钱，俺妈要是有个身家千万了，有点资产的话，俺姊妹就要再打劲儿。今个一大早，俺大哥起来给我告状来了啊！嗯，看一下。一大早，俺大哥都跟我说，俺把他的厕所给他拔了，厕所上面的钉给他掀了。我说我去了，我回来，我骑车的时候我也不去，我看着这铁皮那说个把事儿，我也没注意看，那个叫铁锁给他掀了，人家挣你200，你爸得挣你600。想不到的母亲还把饭烧了。是咱妈要是有个1-2千万的时候，那谁都别给我挣，肯定得有800万是我自己的。不知道呀，我还说一会儿去看看。先停了，老板上厕所没法上，我回去找我去了。那你说那他激情，那我切的我。这是把我厕所都放到房子这放到这你这干啥呢？不挨啥呀？这不挨啥呀？等一点等啥？等一点也不碍事。这窗户是爷跟俺吃饭的时候，俺大哥说的是弄一圈放到往给墙上，俺二哥说的是弄个放到床这还放住这样就可以了，将窗门一锁。然后俺爸听到心里头，这一大早可心要天将这还弄上了。白死外边沉落去。白死吧。白死外边沉落去。墙高。除了这大气。这是死不好啥。走，白色。你管他管上班了，要拆分给我拿了。